当电子在均匀磁场中做等速圆周运动时，其所受的磁力与磁场垂直，并当作它的向心力让电子转弯，而速度 v 与所受的磁力 f 的关系为下列何者？因为电子带负电，因此当它运动时会产生一个反方向的等效电流。好，那我们以稀土为例子啊，那么稀土的电子啊，它的速度方向是朝上，因此它产生的等效电流方向是朝下。那么根据右手开掌定则，我们可以来判断啊，这电子它受的磁力方向。好，那我们把右手伸出来啊，那么这大拇指啊是代表电流方向是朝下。好，那么四根手指啊是代表磁场方向啊，指向磁场方向。那这根磁场方向是垂直入纸面，这个打叉的方向是代表垂直入纸面的方向。好，这时候右手的掌心会朝右，那代表是磁力方向。好，因此 C 选项是正确的。好，那么 C 选项正确，那代表 A、B、柱这三个选项都是错误的。